看着我，就像我看着你，世界上的另一个我。上一秒我在北京落大雨，下一秒你在深圳天气晴。你感受我，就像我感受你，世界上的另一个我。岁月带我轻云消沙，而你被浮华，我的心事纷乱复杂，你却能解码。啦啦啦啦，我亲爱的你啊。关晓彤和童谣合唱《世界上的另一个我》，一个青春俏皮，一个优雅靓丽，这是什么神仙联动？两位大美女在舞台上一站就让灯光都黯然失色，一个是三十而已里的顾佳，一个是二十不惑里的凉爽，在电视剧里两人就同框过，没想到还能看到两人一起唱歌呢。关晓彤是各大晚会的宠儿，童谣也曾在节目中一展歌喉，姐妹两人的合唱也实在是赏心悦目。